兔狲，一种脾气超级坏的猫。生活在海拔5000米、严寒恶劣的环境中，兔狲拥有世界上所有猫科动物中最浓密的毛发。它的毛发在视觉上很容易让人误会，其实它是猫科动物中体型最小的猫，最大体重只有5公斤。浓密的毛发有助于保存热量，极短的爪子可以让它减少热量的损失。但是随之而来的缺点也十分明显，那就是兔狲的敏捷性大大降低，而且它并不适合长时间奔跑。没有了猫科动物的优势，兔狲的捕猎依靠的是潜伏技巧。它在捕猎时尽可能地贴近地面，褐色的毛发让它看起来像一团枯草。当然，伪装技巧不仅仅用于捕猎，在逃避掠食者时也起到了很大的作用。每当发觉周围有掠食者存在，兔狲能够几个小时一动不动，直到危险从身边消失。要知道，兔狲的爪子并不适合挖掘洞穴，所以它们一般生活在石头缝中，或者栖息在土拨鼠或者欢宜器的洞穴之中。冬季厚厚的雪层让兔狲的捕猎变得十分困难，前行过程中难免会发出声音，惊扰到猎物。但是在夏季，兔狲的伪装会变得十分有利，它们会褪去厚重的毛发，体重比冬季减少了1半。虽然啮齿动物拥有灵敏的听觉，但是兔狲的短距离冲刺足以在猎物反应过来前捕获猎物。兔狲会在春末养育后代，犹如迷宫般的洞穴是小猫绝佳的庇护所，不仅仅可以躲避掠食者，而且岩石缝隙可以让幼崽避开酷热。在最初的几个月，小猫不用为了食物而发愁，它们在嬉戏打闹中慢慢掌握狩猎技巧。为了哺育后代，这时候的兔狲每天平均要捕获5只啮齿动物。注意看，兔狲在捕猎的时候，尾巴会有规律的抖动。据研究表明，这是兔狲的一种捕猎技巧，似乎起到了催眠田鼠的作用。田鼠会将注意力集中到会动的物体上，然后去分析这个不熟悉的物体的危险性，从而忽略了一动不动的兔狲本身。兔狲生活的区域会每隔几天更换，以确保周围食物的充足。幼崽只有几个月的时间去学习狩猎技巧，因为一旦到了冬天，它们将要独自生活，在此之前必须储备足够多的脂肪。平均3只小猫只有1只可以平安地度过冬季。母亲会在小猫足够大的时候离开它们。残酷的生活环境使得兔狲种群数量十分稀少，如今大概仅存5万只左右。你知道白狮想要活下去有多难吗？这只猎狗很迷茫，因为它发现一个既熟悉又陌生的动物，非常熟悉这种刻在骨子中的气味，但是却从未见过浑身白色的狮子。这是一只只有4个月大的小狮子，浑身白色毛发让它看起来与众不同，不是母狮出了轨，也非雄狮劈了腿，是遗传变异造就了美丽的它。可是，在危机四伏的自然界，美丽并不能当饭吃。比如现在，它面临一个威胁到生命的危险。3只5岁大的雄狮盯上了它的母亲和阿姨，无法依靠皮毛的颜色隐藏，它们能否活下去呢？这是克鲁格国家公园的稀树草原。几个月前，白狮出生了，与它们一起的还有2头毛色正常的表兄弟。但是很不幸，他们的父亲被3只年轻的雄狮打败，母亲只能带着他们逃命，因为年轻的雄狮想要迫使母狮发情，就必须杀死他们的幼崽。2只母狮为了保护孩子，不得不离开狮群，踏上四处流浪这条路。
但是这条路注定崎岖不平，幼崽很年轻，没有任何经验，再加上显眼的白色，让2只母狮很容易成为目标。在最初的几天，2头母狮并没有带着幼崽离开领地太远，而是投奔了与它们相邻的狮群。在这里有母狮的亲戚，所以虽然并没有遭到驱赶，但是小狮子想要获得食物，总会遭到嫌弃。在狮群中，强壮的狮子拥有先吃东西的特权，4只小家伙只能最后去吃一些残羹剩饭。可是有很大的可能，它们连残羹剩饭都吃不到。于是，小白狮鼓起勇气来到母亲的身边，找到了一个进食的位置。它成功了，并且给了其他幼崽勇气。但是在狮群中没有谦让一说，这个狮群看似接纳了它们。但是因为距离之前的领地太近，母狮灵敏的嗅觉察觉到，在离它们不远的地方，一场战斗正在发生，而通过气味，他们发现是3头年轻的雄狮。他们并没有放弃杀死幼崽，将2位母狮纳入后宫的想法，所以母狮知道他们必须远远地离开这里。在接下来的几个月，2头母狮带领幼崽行走了数百公里，他们希望可以找到更好的狩猎地点，但是事与愿违，离开熟悉的地方后，周围的环境越来越糟糕，灌木丛很多，但是猎物很少。已经数周没有得到充足食物的幼崽，此刻瘦到皮包骨头。最终2头母狮决定回到他们熟悉的土地，尽管那里有3头虎视眈眈的雄狮。回到领地之后，母狮轻车熟路地来到一个水牛经常聚集的地点，这是小狮子们第一次参与捕猎水牛。母狮向他们展示了如何去分散猎物的注意力，然后等待时机击杀猎物。他们成功了。这头水牛足够他们几天的时间，不用挨饿了。而且小狮子在每一次捕猎成功后都会成长。虽然在熟悉的领地不用为食物担心，可是随着一阵微风吹过，母狮发现不速之客已经来到了附近。在夜色中，一个身影已经靠近了他们，小狮子们的生命岌岌可危。母狮不会坐视不管，它冲了上去与雄狮战斗。但是身材的差距根本不是可以靠技巧来弥补的。母狮不是雄狮的对手，但是年轻的雄狮永远无法与经验丰富的母狮比拼智慧。2只母狮一边战斗，一边将雄狮引诱到之前猎杀的长颈鹿尸体附近。他们不得不牺牲明天的食物，来确保后代的安全。当雄狮发现猎物，食欲战胜了性欲，雄狮顾不得杀死幼崽，反而爬到食物上开始大口朵颐。母狮成功了，依靠智慧使幼崽摆脱了危机。在勇敢且睿智的母亲的带领下，这2头白狮也许将来会成为草原上一道亮丽的风景。